后来才拄拄来发生着高雄一个14岁少女失踪红软禁的事件。台北市阁传出一个13岁少女因为甲妈妈冤家离家出走，这是发生伫8月31日迄暝。当时两母仔囝起口角，查囝起性地挖这个头挖的就做伊出去。妈妈等一暗拢等无查囝转来，真紧张，赶紧来报警。因为少女无手机啊，这段时间拢伫台北的街路边安尼乱扫。好哩佳在，拄着一个真热心的客停车司机，伫西门町发现这个少女，甲载转去厝，妈妈才总算会当来放心。监视器有翕到穿 T 恤这个少女，一个人伫巷仔底咧行来行去，伊就是失踪几啊天的13岁少女。31日暗时，因为甲因老婆冤家离家出走。没有告诉妈妈去哪里，她回来之后，我进去先练她，练她的时候，她就发脾气就走了。等几暝，共款等无人，因老母准备去报警。说来几啊天，共款找无人，加在伫今日透早，一个伫西门町排班的警车司机发现少女一个人伫街路咧行来行去，打进前去甲关心。方知杨姓少女失踪，那便协助杨姓少女联系她的母亲，那并且再送她返家与母亲团聚。加在有热心的司机斗3工，总算互这个老母松一口气。经过了解，这个老母是嫁来台湾的外国人，离婚后一个人照顾这个查某囝。最近发现讲，因查某囝甲一个网友的见面，加上这礼拜离家出走，互人烦恼青少年用网络交朋友的安全问题。我希望相关单位针对，尤其在教育方面，你们是不是在这个部分要更加着重，让我们未成熟的少女能有一些戒心，甚至于多一些宣导。除了相关的单位爱搁较用心的家长，搁较无闲，嘛爱关心囡仔伫网络交朋友的状况，照到减少类似的代志搁发生。